Happy birthday! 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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我已经化了一个靓妆，穿的亮亮去赵宇飞家，准备给我自己贺寿，嘿嘿。我这么一堆小破烂，要回去过生日，买一个快乐。在这儿就要带上吗？嗯。祝你生日快乐，好谢谢。你带上吗？我并没有这个打算。那你说我的发卡怎么办？哦，还有这个，你的头也太忙了吧？哎，不影响。哦，这个也太累了吧！知道是谁脸大脖子粗吗？脑袋大还脖子粗，不是老板就是伙夫啊！跟所有的烦恼说拜拜。嗨嗨，我觉得我有一种老牛装的。除了显示我二十六，还是一个直男以外，这不是可爱呀、啊！喜欢每天都有大酒，有甜甜的恋爱，偶尔也爱下厨，尝尝自己做的饭菜。还喜欢想做什么就做什么，而且没灌溉。喜欢每天都有大酒，有甜甜的恋爱，偶尔也爱下厨，尝尝自己做的饭菜。特别被胁迫，我这样下去拿外卖，没有胁迫，都是你自己。没有戴着眼镜下去，那我现在去拿，已经很给面子了。我想我说这个电梯千万不要在一楼排队呀、啊、排队的时候就是站着一排，全世界都知道 I'm the birthday girl today， 那不好吗？有一丝丝 awkward， 一语成疾。哎，那个字念一语成谶。我学了新知识，甚至是一语成谶。在有文化这一块把握得死死的。天哪，这个蛋糕也太可爱了吧！啊，天哪，简单而不失俏皮，还有一个小惊喜是吗？那个是什么呀？是一只快乐小快乐小猪啊！猪笔送给快乐小猪，谢谢猪笔。哦。可能插到了一块芋泥啊！谢谢。哦、嗯，嗯，哦，许个愿。这是我收到最认真的一个蛋糕，也是我这么多年许过最认真的愿，一定要实现。有愿望你喊我了吗？哦，这个愿望没有，但是先再来一个。好了，这回有你的了。赵宇飞有锅，而我骨瘦如柴。哎呀，胸掉！啊，我的胸炸了！哎，你把我胸弄小了，对呀、啊。亏了呀！你看我俨然已经是了，可以哦。独摸人，另外，你怎么把我绿波拿走了？我没拿你的绿波，这是我的绿波。我这块我换一个不就完了？这贼方便。是。是我最喜欢的颜色。嗯，不知道谁过生日。你别摘呀、啊，不合适。现在知道不合适，留下多少影像？祝你寿比南山，福如东海。好芋头，你就是芋头味，是单纯的芋头，没有加糖。嗯，低卡低脂。
哎呀，他都长得这么可爱了，有什么要求啊？没有要求，好吃，好吃。谢谢。真的不能把它摘了吗？什么？你摘了。飞家现在有了腹肌和大胸，不愧是教练。有毒吧 ？DM for content 报课。